回来之后。You can call me Boss Chen。你可以喊叫我陈老板。Boss Chen。Boss Kalunga。OK。给我开个张票，还开张票挺正规的，正规医院。Chen 加 Chen 加4月吃 Chen。这边是我们基本上有什么问题都会到这个医院里来，因为这个医院里面是无论说服务啊，还是从这个设备，还是说从这个技术方面来讲，它都是非常的，在当地已经是很专业的，因为不是当地人开的医院，是白人他们开的医院。你看一下，里面有这个也有韩国的医生，包括白人医生。今天是那个假期嘛，他们比赛，平时的话他们都在这边，今天又有一个医生在这边。也是去过中国深造的一个医生，就刚才说，他说让我喊他那个什么老板什么玩意儿来着，我记不清他那个姓，太繁琐了那个名字。他说开完票我们就回去了，我们是没有问题啊，没有问题，我们可以正常工作了。把票拿上了，票给你开上了 ，OK，see you，OK，拜拜。我不想永远不想在这来啊，你这没有问题多好啊。为了自己，为了他人身体健康是吧？咱们这个社会责任感一定要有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回家了，然后就你们可以见到瑞秋了，也可以看到我直播了，再见啊！